妈妈进去，爸爸，爸爸。好，谢谢。在那边什么？还没有玩。应该有。因为很累，真的。他只是在上面滚。哎呀，够了。还有吗？到了多少？你看。啊？我这边是呢。那边是哪？我宝贝来体验一下。 你好。哇，风很大啊。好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 等一下哈。刚刚那阵风有点大。OK 吗？哇塞！把它抓住，把那球抓住。妈妈，你要放它在地上走。妈妈，你要坐下来。